圆球，你不应该这样锯木头，不应该往前推，应该朝后拉。水手，你怎么不帮忙？只会躺在那里指手画脚，自己动手还不知道做成什么样呢。维拉，你不应该这样堆沙堡，你堆的都是干沙子，沙堡很容易会塌的。今天小鸟怎么了？可能快下雨了。嘿，我有一个好消息，还有一个坏消息。先说好消息吧。那就没有坏消息了。那就先说坏消息吧。啊哈！有一颗彗星正在朝地球飞来。村庄预言家报上说，它可能和我们擦肩而过，那么就万事大吉。它也可能直接砸向我们这里，那这里就变成废墟了。那好消息呢？好消息就是刚才说的坏消息不是真的。通常在发生自然灾害之前，鸟兽都会有奇奇怪怪的表现，而我目前还没有发现任何异常情况。彗星会从哪个方向来？当然是天上。不管你们了，反正我要离开这里了。我没有亲眼见过彗星，但是看过很多报道。30年前，我用舌头舔了一下球状闪电，一点也不好吃，所以我要走了。我的奶牛们！那您要去哪儿呢？澳大利亚，那里天气暖和，袋鼠到处蹦蹦跳跳。祝你们好运！别担心，水手，你的奶牛们不会有事儿的。上次彗星飞来的时候，就是因为谁也没当回事，结果恐龙都灭绝了。我们还是当节日来庆祝吧。我们烤些饼干，别人吃爆米花看电影，我们吃饼干看彗星。看电影要目不转睛，看彗星只会伤害视力。彗星，好棒啊！我有一种不祥的预感，得进行自我保护。我们这里可不是常有太空物体飞进来，我要把彗星给拍下来。邻居们，你们好！您没事吧，佩奇金叔叔？这么快就从澳大利亚回来了？您在那儿学会讲礼貌了？你们这里好吃的，闻着太香了，自然就讲礼貌了。去什么澳大利亚？有饼干吃就行了。这又是什么神秘设备？这是我们为了拍彗星用的。佩奇金叔叔，我正好给你们带来了秒表，用它倒计时，一定不会错过彗星的。距离彗星飞来还有几秒钟。往左一点，再往右一点。好了。当彗星划过的时候，我要许个愿望。现在开始倒计时。5、4、3、2、1， 1.5。1.4， 1.3。哇哦！哇！卡住了。什么？已经完了？哦，我吃完了。
彗星没有拍下来，连个尾巴也没拍下来，高兴了吧？唉，关键时刻大家都在看相机，而没看彗星。也许相机能录下点什么。圆球，你许了什么愿吗？希望我拍的视频点击量过100万。错过彗星，我一点儿也不遗憾。我这个年龄已经经不起什么刺激的体验，回味下香甜的饼干就足够了。咱们几个人里面只有水手看到了彗星，他看到了却形容不出来。神奇。那个坑怎么办？你们的避难所已经变成一片海了。啊，好开心，该干活了。我们可以把它当做鱼塘，在里面养鱼，然后开拓一项新业务——卖海鲜。大妈，神奇。水手，你可真认真，还把你的会记本存放在纸箱里面。不是会记本，是会计本。没文化的家伙！我要是有个保险柜，就不用放在纸箱里了。知道保险柜多少钱吗？哇，这是什么？吝啬奖章吗？给我！这是我工作挣到的第1元硬币。我的宝贝儿。啊！有一次音乐会演出前，我的礼服突然消失了。我以前是歌手，知道是谁干的吗？竞争对手。你想想，水手，你那枚硬币有什么特别之处吗？它特别极了，它圆圆的，有个数字1。明白了。那是我的幸运硬币，没有它，我的农场很快就要完蛋了。得了吧，水手，别那么夸张。你们瞧，开始了吧？开心点吧，水手，我们找到了。找到什么了？就是你的那个宝贝儿。没错，就像你说的，圆圆的，还有数字1。找到了，我的幸运硬币找到了。你们好啊！村子里最高级的保险柜来了，你们一定赚了不少钱吧？这可是最新款，这下我的硬币就真正安全了。啊哈！
等等，让嫌疑犯解释解释，他在我的保险柜旁边做什么？什么嫌疑犯？可恶！我只是想喝点水。喝水？好吧，我信了，你大概是想喝牛奶或者糖水了。你要是不立刻把这个网子给我拿走，我就去跟西奥的爸爸妈妈告状。到时候，等等，这个花是怎么回事？你是不是在里面藏了万能钥匙？我来检查一下。水手，我们得跟你说实话了，保险柜里不是你的幸运硬币。怎么不是我的？是我的，我认识他。其实我们是从西奥的储钱罐里随便拿了一枚硬币给你，只是不想让你难过。我的硬币到底在哪儿？只有它能给我带来好运。既然农场现在还经营得好好的，就说明好运并不在于那枚硬币，而在于你自己，是你自己带来了好运。啊，没错，是我给自己带来了好运。我的香哪儿去了？刚才明明在这儿呢。是小寒鸦。哦，还我棋子，你这坏鸟！在这儿呢，我的幸运硬币。没准儿是这个，可能是这个，或者这个。不重要了。幸运与硬币无关，重要的是我的奶牛那么爱我。我的硬币，喂，还给我！一个加号，一个加号，一共是2个加号。怎么会有你这样的会计，还2个加号？赚了好多钱呢！早上好，佩奇金叔叔。嘿，干什么？监视我？是您在偷看别人的房子呀？我没有偷看，我偷看什么了？我只是担心你们的安全。我检查一下，你们是不是都很好？我们都很好，谢谢。那真是太好了，很开心看到每个人都很好，真是美好的一天。他可真坏。看，保姆好像是中暑的症状。可恶，全白血了！哦，真是抱歉，我感冒了。祝您健康。谢谢，快把窗户关上。夏天把窗户关上可不对，窗户存在的意义就是夏天要把它们打开。绝不能打开。对你们猫类来说，感冒的确不算什么，但是我可没有9条命。门关紧点儿。哦，对了，我不能工作了。圆球，快上网查查我的社保情况。哎，那你注意身体，我先走了，我还有工作。绝对不行！第一，你出去可能会扩大传染；第二，开门会有风吹进来，而我是绝对不能受风的，否则我的嗓子会坏掉，那样我就没法去文化宫唱歌了。其他人会去唱的。水手别唠叨了，拿些果酱来。您为什么要烧炉子？这可是夏天，不怕热吗？我的头必须保持温暖。孩子们，不论冬夏，治感冒的法子都一样。好吧，圆球，我还说让你去澡堂洗个澡，没想到这下我也要进澡堂了。如果是感冒的话，那就应该会发烧。是的，来测个体温。
好奇怪。36度6，还好，体温是正常的。看来您没有感冒。耶！没有感冒，这下可以打开窗户透透风啦。这可能是一种热带病，这上面写着……你真是太笨了，我们这里跟热带有什么沾边的？文化宫里有棕榈树啊，或者是对什么东西过敏了。瞧，所有症状都符合。我知道了，肯定是动物毛让我过敏了。也不一定是动物毛过敏，绝对是动物毛。我对雏菊过敏，但是这里并没有雏菊，这里满屋子都是毛。现在给你们2个选择，要么搬出去住，要么……干什么？我是不会剃毛的，我的毛对我很重要，它可以说是我的财产，而法律保护我们的财产不受侵犯。那我们不能住在一个屋子里了。那好吧，我宁可睡到牛棚里，也不能没有毛。你也去牛棚吗？哎，不行，牛棚里没有网络，哎，没办法工作了。算了，剪吧，还会长的。不好意思，我拿了你们一块馅儿饼，它实在太香了。玛格丽塔女士，您看到我给您的早安小惊喜了吗？什么惊喜？瞧，我早上去摘的，一大束雏菊。原来是我们的保姆对雏菊过敏。您好像对鱼肉过敏。你怎么知道？您的脸全红了，这是鱼肉馅饼。我还在想为什么我的舌头肿了。你们怎么不早点警告我？没错，是应该警告你。你给我好好听着，我对雏菊，给我记住。我就说嘛。绝对不是因为我的毛，我这身毛是不会让人过敏的。雏菊是浪漫的感觉。算了，还会长出来。水手，你擦那个污点干什么？它又不影响水。豹子身上的斑点很美丽，但是地板上的污点很不卫生。不卫生，而且特别难看。真搞不懂。你是不懂，所以要听我指挥，把屋里多余的东西都搬出去，我们来个大扫除。水手在马戏团里才要听指挥，在家里应该互相商量。我本来要拒绝你的，不过谁让我喜欢干净呢？我真的特别喜欢干净。既然这样，那你就把旧冰箱搬到牛棚里去。你们怎么把冰箱扔掉了？我们不是要扔掉，水手命令我们把屋里没用的东西都搬出来。他说旧冰箱放在旧牛棚里看起来更配。我们正在打扫整理，您要一起来帮忙吗？不，邮差周6下午只工作到3点。太棒了，一点污渍也没有了。
在干净的家里睡觉，感觉都不一样了。是不一样，跟你做这次大扫除，害得我睡觉都腰酸背痛。这不是疼痛，圆球，这是开心的乏累。怎么回事？这是谁干的？我们刚刚努力打扫整洁，可是为什么又弄得一团糟？我真不明白。如果都不是我们干的，那就是有陌生人趁我们睡觉时进来过，把冰箱从牛棚搬了进来，撒了污点，还弄乱了外面的木柴。啊！每天都要扔掉一台冰箱，这得挣多少钱才够花呀？这是旧冰箱。昨天也是旧冰箱，这就是昨天的旧冰箱，真是不可思议。奇怪，这个家伙居然不会被门锁拦住，而且他连狗也不怕。应该安个监控摄像头。西奥，我看咱们不用整理木柴了，反正有人总会把它们弄乱。要是不先整理好的话，咱们的黑夜访客还怎么搞破坏呀？我们还是在院子里堆好木柴，然后拭目以待吧。算了，我还是接受自己的命运吧。每天早上睁开眼睛，喝杯牛奶，然后就是擦洗地板上的污渍。先别干了，水手，我们来看看到底是谁在搞破坏。看看他是谁，我要揍他一顿。这是我吗？但是我不吃甜食啊！现在怎么办？难道要揍自己一顿吗？有一点我不明白，你白天在太阳底下嚎叫不好吗？等等，水手，圆球比你还担心，看起来他是在梦游。看，别担心，很多名人也都会梦游，歌手猫王就是。真的吗？猫王？看来我们没法把冰箱扔出去，也没法擦干净地板了。我们可以利用你的梦游做点有意义的事。怎么回事？这是谁干的？我就说嘛，这些根本不是蓝莓，可水手非说是蓝莓，结果这些果子都不能吃。这的确很有趣，不过我们还是想知道，你们怎么让小维拉吃橘子呢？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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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好吧，我觉得，还有爸爸也觉得，
你们需要帮助。今后我就要住进这座房子了。女士，今天的奶酪还没做好，请晚上再来吧。好可爱的猫咪，让开点儿。嘿，小狗，打疫苗了吗？我来介绍一下，这是玛格丽塔女士，你们的保姆。我们的什么？妈妈为什么要请保姆？好让我和爸爸能放心呀。你们现在什么都不用担心，安心工作吧。咱们来认识一下。玛格丽塔女士，你叫什么？我叫西奥。你好，西奥。不是西奥，是西奥。坐下，小伙子，我记住了，你叫西奥。你看起来是个不大听话的孩子。这个好孩子又是谁呢？哦，怎么一点也不尊敬长辈？看来必须先整整纪律了。完全同意，玛格丽塔女士，这里正缺纪律和秩序呢。哎，这个房间很不错，把我的行李箱拿过来。这可是我每天午休的地方。我和你妈妈制定了一份课外阅读的书单，这是今天要读的书。把手机和玩具都交上来。为什么要上交？我工作需要用呢。再多说一个字，你需要的就只是一条链子了。很好，玛格丽塔女士，这下或许她终于能做点正事了。顺便说一句，我有一家乳品公司。哦，我也顺便说一句，我有乳糖不耐受症。好吧，既然要讲纪律，贾弗流沙都交给你了。我的奶牛们去哪儿了？这里太拥挤，我把它们放出去了。我觉得这里非常适合做温室。哦，你竟然拜倒在我的面前，在我的石榴裙下。我们得赶紧摆脱这位玛格丽塔女士。哈，总算清醒了。你不是喜欢纪律和秩序吗？我改主意了，我想一切都像以前一样。哦，不行，这太过分了。我们要想办法让他自己走。5分钟后吃午饭，今天是粗粮米粥。饭后午休1小时。至于我嘛，来个户外野餐应该很不错。邻居们，你们好，可以在你们的牛棚里换下衣服吗？我要去游泳，又担心在河边换衣服会把自行车丢了。你请便吧，我们无所谓了。喂，小伙子，你们没有野餐的筐子吗？这里有个筐子挺合适。你很聪明，西奥。你真是个天才，西奥，佩奇金叔叔一定会找他算账的。我看到牛棚里长着黄瓜，可真棒，让我想起了我的童年时光。你们对我的车子做了什么？不关我们的事，是我们的保姆玛格丽塔女士干的，就是正在屋里唱歌的那位。我要好好教育一下你们这位玛格丽塔女士。
好了，可以把他的行李箱拿出来了。看你以后还敢不敲门就闯进女士的房间！不敢了，不敢了。哦，这个女人，她让我想起了谁呢？玛格丽塔女士，你这筐该放在哪里呢？请放在那棵树下，佩奇金先生。怎么没有奶油？对不起，请稍等，我马上去买。你们还站着干什么？快进屋喝米粥，然后刷牙睡午觉。没关系，我们输了一局，但我们要战斗到底。